那我们那时候就跟市政府要求说，我们是一个公益团体，然后我们是为了做这个创造工作机会给身心障碍者。这个工作本来就很难做啊，这个有很多挑战。那你可不可以给我们算便宜一点？市政府说不行，已经是按所有的公式计算，就是最低的标准，就是一个月收23万。那我去算过那个停车场的范围，如果说24小时停满了车子，每天都停满了车子，一个月也收不到23万。但是租给阳光基金会一个月收23万的租金。那除了这租金之外，所有的场地设施、所有的机器设备、所有的耗材、人力的成本，所有的费用都是阳光基金会自己负担，没有任何一笔补助。那市政府在我们签约的时候还特别要求说，阳光基金会不可以用洗车中心对外募款，要去认真经营，然后能够说服社会大众说我们身心障碍者是有工作能力的，所以可以用它来做募款。所以我们那时候的这个限制很多那经营条件其实是比现在要困难得多，没有任何资源，然后可以成功，这的确不简单了那这个洗车中心在第一个月做半个月，我们那时候用的是旧的机器，做半个月，第一个月亏本，赔钱，第二个月就打平了，然后第3个月开始盈利，这不简单，这个要在很多商业经营来讲，这个都要持续很长一段时间，才能够建立这样的基础。那阳光在第2个月就打平，第3个月就开始有盈利。那虽然说盈利的量不是说非常大，因为不是赚大钱，这个赚钱也不是最终的最重要的目的，但是最少能够生存，对不对？那这是很不简单的。那当然，这个洗车中心有很多的效益比如说我们在这个营业额最高的时候，我们曾经雇用非常多的身心障碍者，这个专职的有70多位，加上还有part-time的，算起来有100多位。那这很不简单，因为全部都是有身心障碍的所剩。那有很多人他生平的第一个工作就是在阳光洗车中心，包括做到现在20几年还在那边，这是很不简单的。那对他们来讲，以前比较少有这样的机会甚至人家敢用它那阳光在这个洗车中心一下就开创了这么多的工作机会这很不容易那更特别的是，在这洗车中心开始经营的第一天，这个洗车中心就设了一个专属的一个 social work， 他是专门照顾这个洗车中心的员工跟他的家庭。那基金会本身还有20几位社工，这个之外，在洗车中心专门派一个社工来照顾他们。那这个在一般商业经营是不可能做到的，也不会这样的设想。但是阳光在第一天开始就有这个 social work。那所以这洗车中心算是做得蛮不错的，它曾经创下很多全国第一的纪录，包括第一家合法的洗车场，在阳光之前没有一家洗车场是合法的，通常你说是加油站附设的，那它开给你的发票就是加油站的发票，那阳光是可以洗车是开发票，而且是正式合法的洗车场。那中间要去设立的时候，很多标准是原来都没有的，是阳光自己提出来，然后政府同意，包括一些环保设施废水回收之类的标准，都是自己去发展出来的。那他曾经创下营业额全国第一，然后这个缴税有全国第1名的记录，这个都是很难得的经验那当然，这个洗车业到现在已经不一样了。基本上，如果说现在还有身心障碍机构做洗车，我是不建议因为毕竟这个时代背景不同。在20几年前，20年前做可能是一个很好的事情，现在不是了。为什么？因为现在很多大家省钱，对不对？加油的时候送洗车券，有没有？那或是少洗，所以这个其实在目前的整个环境当中来讲，这个行业它就不能用以前的做法，是必须要做一些调整跟改变。所以阳光后来他们现在的整个形态就变成转型做阳光的汽车美容中心。所以以前是量很大，洗车量很大，
现在不求那个量大，而是求那个单价要提高，对吧？做汽车美容跟机器洗车单价是不一样的。那虽然量可以少一点，但是把单价提高以后，那你还是一样可以有这个生存的空间。那阳光有段时间做了个阳光加油站那大概有6年的时间。那加油站就在也是一样在建国南路的高架桥底下，旁边有这个大安森林公园跟台北市立图书馆。阳光在做这个加油站的时候的成效也是蛮不错的。比如说这个也雇佣了79位身心障碍者，而且要帮每一个员工都做了一个个人发展计划，来协助他们做未来的生涯的发展。2004年的营业有1800万，2006年的营业有2690万，所以这个成效是非常可观的，包括就是说它这个经营的成绩非常好，有很明显的经济效益，又照顾这么多身心障碍者，有非常好的社会效益，所以这个包括洗车中心、加油站，在整个社会企业经营上面来讲，都算是非常成功的一个范例那这个2009年有一本这个讲这个社会企业的一本书所以国外出了一本社会企业的书。那其中有一篇就介绍到台湾的经验所以点名阳光基金会的这个洗车中心、加油站还有行啊他们认为说这是做了非常棒的案例非常好的典范。那在这边我想就稍微来整理一下，比如说我们讲你们跟国外的发展是同步的你看这个阳光基金会在1991年就开始做而且整个经营得很成功我们的步调跟国外基本上是同步的。那第二个，我们当初在筹办这个比如说洗车中心的时候，请问有没有资料可以参考？没有，完全没有任何资料。那我去阳光基金会工作的时候，我们董事会告诉我说，我们要设立一个阳光洗车中心。可是阳光洗车中心应该长什么样子，没有人知道。应该怎么做，没有人知道，完全都是自己摸索。所以那时候为了做这个洗车中心，下了很多功夫。比如说这个全程走透透去看人家怎么洗车，哪里有这个新的洗车机，然后这个业绩不错的，我们就去看，去观摩人家的优点，然后再来做整理。那洗车这个在当时最主要的有2种机器，一种是旧的叫做网户式的洗车机，那个就是你车子开进去，然后停在那边。车子不动，但是那个洗车机器像一个人的形状，它会来回跑。那洗一部车要6分钟的时间。那后来是有这个所谓的隧道式洗车机现在大部分几乎都是隧道式洗车机所以你车子开进去，那个机器不动，但是你的车子会一直往前推，用轨道一直往前推那这个洗车量就可以大很多。在早期是这个网户式的洗车机。那这个经营上面，比如说，那你应该用什么机器？这个都要做很仔细的规划。那比如说，那你一天会有多少客人？会有多少部车子来让你洗？这个都在你在经营管理的时候就要去想，就是说，你的营业有多大？那你要用多少员工？那一个机器搭配几个人？那你的那个营业时间有多长？那你的那个员工的薪水要怎么去处理才是合理的，而且说业绩如果成长的时候怎么反映在员工的待遇上面，所以有很多环节都是要去设想。比如说营业时间要多长，那要不要做24小时？半夜要不要洗车？